眼下，我国南方陆续开始春耕播种，种子、化肥等农资的质量关系到农民一年的收成。在315消费者权益保护日来临之际，江西各地开展农资打假护春耕行动，净化农资市场，保护农民合法权益。每年假冒伪劣农资坑农的事件不时见诸于媒体。对于假冒伪劣农资，农民很难辨别，在选购农资的时候，大多凭经验或者别人的介绍。种子是关系农民全年收成的大事。2015年开春以来，南昌县农业部门从源头入手，对农资市场和农资生产企业进行抽查，并下到全县各个乡镇，对农资经营网点进行抽查。除了加大查处力度，从源头上杜绝假冒伪劣农资流入市场，加强售后的跟踪监控，也是规范农资市场、维护农民权益的重要途径。